校清晨动物互动，请上台。一年七班，请准备。你看那里有只肥美的兔子，哼哼。女王陛下，我准备了上等兔毛来献给您。咦，知道我是谁吗？当然知道，您可是大名鼎鼎的远的要命王国的女王啊！既然知道，那你还送我这个干什么？我想要的是稀世珍宝，你觉得我会喜欢？我要把你变成一只鸡！哦，哔哔哔，哔哔哔！哦！别说他好像我都没事一样，他们猫咪不是被虐待，就是被欺压，有时候比你们
人人做了这么多不人道的事，这样子去拆开弄弄的。女王啊，看来你已经知道动物们的辛苦了，那我就把你变回来。Okay.